好，那就北京周赛191，然后就是 Labit vs Chai。Chai 是使用的是胖丁，然后 Labit 使用的是露琪娜。我记得他使用是桃花什么的，还是改编，我也不知道。反正其实，胖丁来说，其实剑角色稍微麻烦，所以其实选择是对的。但是就是注意是，互相都得注意阻止回场，要不然就是不能回来。那不能回来是露琪娜，就是不能，就是自己被死的是应该自己死的是会胖丁，对。看情况啊 ，OK， 来了，哇，这个如果空杀，然后啊，差点，刚才是。拉比都是非常完美的一个连招的一个开始，但是问题是胖丁太轻了。胖丁的莫名其妙的一个压力。好，但是空前不能击下，有可能空后会击下吗？漂亮，但是拆的胖丁好像吃的太多，不能啊。是不是有击下点吗？啊，这个有点难，因为0%的话，其实睡觉的功能是让睡觉的功能是非常不低啊啊啊啊！这个没事吗 ？OK， 哦，现在拉比特想击杀，但其实这个是战场的话，就是上臂的击杀也其实比较顺利一点。哦，这个击杀非常漂亮。但是拆来说，用在这个场合啊啊，这个太麻烦了哦。对，能不能回来？先回来，往前，能应该有跳吗？对，漂亮。拉比特的这个回来能力其实比以前真的好得多，虽然是他是从新手开始。但是151有点小心一点，胖丁是空货什么的就可以击杀，但是哦哦，是不是还有跳啊？交击啦啊，交击 2， 交击 3， 可以啊，很好。哦，还没死。下去已经设备好了，所以漂亮的 Hans Smash， 这个 Lapid 的这个非常漂亮的一个拒绝击杀，但是亚然可以啊。哦 ，OK， 狂杀。哦，睡觉，虚力还没死。其实最好的选择是反过来普避虚力就可以。好。啊，可以，但是，哦，这个拆点，拆也拆，拉边拆，这个是互相都有点极限，啊，啊，应该有跳吗？哎呀，漂亮，拆的非常漂亮的空前两次，特别漂亮。那嗨和变打一打，好，现在开始，地图是还是一样，对，其实这个是重场，因为露琪娜还是战场非常强的一个地图，所以邦丁其实战场还可以，嗯，
那先刚才其实非常可惜的内，对拉比斯来说非常可惜的内容，所以实际上如果知道怎么打判定的话，也有很多很多机会。对，现在都是三条命，很难很难啊。然后能不能回来？啊啊，这个受伤，但是判定哦，判定还是很好，对，判定还是可以。OK， 没问题吗？哇，这个是判定的，对，这个是最最典型的方法。判定的前头它是百分比无所谓，就直接固定的一个击飞的角度，击飞的啊不是角度，就是击飞的距离，所以刚才就是非常典型。是一石头剪刀布弄错了就你不能回来，所以这个是阿比斯来说非常注意的事情，是还是判定的背击进去来了，太恐怖了，对，好，从啊啊啊，哎哎，啊，好，还有机会吗？啊，空下啊，这个对，有点麻烦，就是。然后，空位，空位 ，It's OK。空气，土逼，哦，空后，但能不能回来吗？那边 ，OK， 可以选择，是很好的选择，但是，啊，能回来吗？哦，可以。其实跟现在这个阶段的话，拉皮斯来说已经动作游戏了，不会被碰的话，啊，这个选择是可以。哇，应该能回来吗？回来了，哦，啊，空箱，啊，153。能回来吗？啊！哇！OK， 漂亮！哎呀，2-0，恭喜！